人家是男朋友在你家站岗，你是一群鸟站在你家外面吵你吗？瞧他们那一副吃太好的样子，看似离你很近，却抓也抓不着，还留下一堆羽毛和便便给你当礼物。这些脏东西若是不处理，小心病菌将会侵入你的身体，逐渐侵蚀你的健康。鸟赶不走，还要花钱看医生。如果你觉得刚刚讲的这些根本就是你的日常，欢迎洽询台湾鸟害防治中心。不要怕，我们不杀害、不毒害，我们用网子将它们阻隔在外，让它们只能站在外面与你深情对望，不杀害又能有效阻隔，是不是一举两得呢？台湾鸟害防治中心一通电话全台服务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哦。